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马斯克的火箭啊，终于射了，又爆了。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世界上最强大的火箭在起飞，但是它不久后就爆炸了啊。前两天啊，我们讲过星舰飞船的前世今生，经过无数次的失败实验啊，SpaceX 啊，它带着这个星舰的这个超重型火箭，在33个猛禽发动机的强大推力下呢，终于在昨晚升空。虽然不久之后呢，它还是爆炸了啊。迄今为止啊，SpaceX 的发射次数呢，已经超过了世界上最大的3个航天国家：美国、中国、俄罗斯。按照计划呢，SpaceX 的可回收发射呀，可能维持在每周2次的这么一个最高水平啊。但是这个公司呢，还是希望能多一条路，使星舰呢成为进入太空的这种快速的可重复使用的运载工具啊。那虽然呢，它可能要花很多时间才能达到这个目的，但实际上啊，把星舰啊只有星舰目前看起来能把人类变成行星生物啊这么一个运载工具，只有它才能让这个人类成为行星生物，成为现实。因为没有可重复使用啊，巨大的这种化石能源火箭的发射成本是巨高的。那 SpaceX 的这个星舰啊和这个 Super Heavy 这个火箭的它的研发目的啊，它就是成为这么一个完全可重复使用的空间运输系统。飞船呢和这个 Super Heavy 火箭呢都可以反复使用，进行双回收。那这次发射呢，本来是指望呢，一个火箭呢坠落在墨西哥湾或者是佛罗里达湾，另外一个呢，星舰呢是降落在夏威夷周边的海域，但是呢，发射不久啊，它就爆炸了啊！看起来呢，它的姿态调整啊和各方面都有问题啊。那星舰的主要任务啊，就是把宇航员呢从环绕月球的航天器上运到月球表面并返回。它作为美国宇航局啊阿特米斯3登月任务的一部分。美国的新登月任务啊，授予了 SpaceX 30亿美元的合同啊。目前呢，计划是在2025年的某个时间进行。SpaceX 呢，还计划使用星舰啊，把货物运入太空。这些货物呢，既可以是过去的星链卫星啊，也可以是其他星舰的燃料。那 SpaceX 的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也表示呢，他说有一天啊，他希望使用星舰来执行火星任务。但是啊，建造如此复杂且完全可以重复使用的火箭的这个难度是非常大的啊。那么马斯克也自己说过，在2021年，马斯克说呀，他说：“哥们儿，星舰是一个艰难的、非常艰难的项目，它是如此荒谬的困难，以至于我们有些时候我们怀疑啊，我们是否真正的能做到这一点啊？那么我们在这次发射中呢，学到什么呢？实际上 SpaceX 啊，从去年到今年，星舰进行了各种的测试。”但是这次呢，这种超重火箭是第一次真正的发射。SpaceX 自己也表示了谨慎的悲观。马斯克说呢，希望不要把它的发射架崩了啊，并不完全啊确定这次发射的能有多成功。那在刚发射的几分钟里边呢，看起来还挺顺利啊，虽然看起来有一些猛禽发动机呢没有正常工作，这个 Super Heavy 超重火箭啊也没有能与这个星舰分离，最终爆炸了。当然了，这次发射呢也会为公司啊留下大量的数据啊。这次发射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获得信息，获得这些数据。SpaceX 过去的这个学习啊和进步方式都是，当他能学到一些东西的时候呢，他会利用这些东西来尝试做出改变、改进和迭代。像 SpaceX 的这个可回收火箭的这个发射可靠性啊，也是从经常爆炸到现在100%的可靠性。实际上对星舰的担心啊，可能很多朋友和我一样，觉得这么个东西不能滑翔，一旦动力出现故障，它是妥妥的一定要摔烂的。但是看了过去2-3年啊，这个 SpaceX 可回收的这个火箭的这个猎鹰火箭的这个可靠性啊，我觉得增加了一些信心啊。实际上你在飞机可滑翔这个飞行器着陆早期也没面临很多问题啊，就是飞机也不是在这个每次都能可靠的滑翔着陆的，是吧？
那几个月前呢 ，SpaceX 公司的执行总裁就那位Gavin Shotwell 社德豪总裁啊，他在一次会议上说呢，他说他希望用星舰进行大量的飞行，那么从 Starlink 卫星开始啊，因为他们需要搞清楚这个交通工具它到底能做什么啊。那么可以肯定的是呢，NASA 呢也密切关注这些飞行测试。NASA 说呢，在测试成功之前啊，他们不会使用星舰来载人，而且 SpaceX 呢将在Artemis 任务之前啊，对月球进行一次不载人的演示啊。就是现在看来啊，阿特米斯计划呢是任务的主线啊，是可以说最不利的发射计划。即使星舰进展缓慢，也有阿特米斯来保底。阿特米斯计划呢和 SpaceX 呢是互为备份，直到 SpaceX 可以像之前的这个可回收火箭那样高可靠性的发射一次成功一次，并且呢让大家的信心很足的时候才可能载人登月，而不是放个大烟花。所以呢，从这一点来看无论是这个 Super Heavy 火箭还是星舰，它要走的路还很长。那好的，这是关于昨天SpaceX 公司的 Starship 发射的一个简单的介绍，谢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次再见，拜拜。